问界 M7 打方向异响，故障现象。问界 M7 原地打方向和行驶中打方向有异响，故障诊断。诊断已检测无任何故障码，车辆软件版本是最新版本。举升车辆在悬架件不受力情况下转动方向时，故障依旧。检查悬架螺丝和方向管柱螺丝，螺丝力矩足够且无松动。检查悬架球头无任何矿亮。从方向机处断开方向管柱，在车辆上电情况下，可以手动从断开处转动方向机。故障消失，排除方向机与悬架造成异响。检查方向管柱的万向节，发现与方向机连接的万向节发卡，清洁润滑万向节并安装后，故障消失。